尊敬的战友们好啊，还是8月20号，今天第二次小视频啊，这个就是今天发完这个视频以后啊，很多战友下面的留言我都看到了，很多国内的战友给我发了信息，在睡觉前啊，我特别的感动，我没办法一一而回啊，没办法一一而回，兄弟姐妹们，非常的抱歉，但是这种心意啊，这让七哥都领到了，永远不会忘记啊，还是那句话。爆料革命，新中国联邦啊，没有谁都行啊，但是没你不行，没你不行啊。还有一个，咱们一切都是灭共，兄弟姐妹们，不灭共，一切都瞎扯啊！不灭共，一切都没有任何价值。感谢战友们的理解啊！这个在爆料革命这条路上，就是一个自我修行啊，还有一个找到好人，一个群修的路上啊，别把什么事情看得太重要。咱们是分啊，咱不是分赃啊，而且是会越分越多，不会越分越少啊。战友们总大家都知道啊，一定会在应该有的战友手里面，但不敢绝对保证啊。但是最起码这个最后的结果啊，都是尽可能绝大多数在战友手里，而不是在敌人手里。我们要清楚的、明白的了解这个东西。它不是条件，它不是灭共的条件，它不是灭共的交易，它是说我们大家一定要记住，整个七哥和很多过去的投资者给大家的机会，啊，从来这不是承诺，从来这不是交易，它不是条件，啊，但我向大家承诺，既然咱已经努力了，既然咱已经有了，啊，这个东西它相对公平，而且这个东西。啊，不敢保证谁有谁没有，但是最终就一共这些东西属于爆料革命行动联盟的，啊，他应该让那些付出最多的人拥有最多的，啊，这是起码的常识，这是一个根本。还有个投资，投资不能动的，那是一个衡量的标准，啊，这是这些投资者。所有的投资人应该应有的啊利益，对不对啊？这个是没有任何争议的，啊，现在不管谁做了什么，不存在谁多伟大啊，也不是这个伟大的人是站在一些很多人默默无闻付出的基础上的，啊，没有那些人的错误，证明不了现在人的伟大，现在的伟大也不能证明他未来永远伟大，对吧？而且特别是有些人趁机捣乱啊，阴谋论。这论那论的瞎扯，不要把事情那么想。就是我们中国老百姓太多意淫了，缺乏行动。啊，有那个事情能不能行动行动？还那句话，你做了什么？你做了什么？你又能做什么？是吧？这是个基本的常识，对吧？没这个谈啥都没意义，这没基础了，兄弟姐妹们。唉，但是呢。确实是我们这么多的战友啊，可以说99以上的人都自愿放弃啊，这是中国人从来没有的。严格讲，这种结果比这个价值还高。啊，更重要的事情，这件事情呢，看到我们联盟的团结，人类上中国人从来没有过，中国人从来没有还今天团结，面对的一个问题，大家那么冷静啊，而且不但冷静，而且大家能客观地看待这个事实。但是我们也能看到很少的那么几个人啊，上蹿下跳，咋咋呼呼，不用担心啊，这是好事啊。没有这些人，怎么能想出来这么多人的重要性啊？而在这件事情上，让我看到了我们有更多的人才是潜伏在各个农场，甚至没在农场啊，人才啊，不是特务啊，特务也不一定不是人才啊，是吧？特务也是人才，还那个，你把特务也变成我们自己的战友，那才牛。把战友变成特务，那就糟糕了，对吧？啊，这就是我今天很想说的，老子的有和无，啊，更高的境界，是不是？你有的人啊，能有无的境界，无的人也有有的能力，啊，这事儿就好了，啊，这事就好了，那就是这个世界就真是和谐的世界。就不存在皇宫和农田的巨大差距，
就不存在皇帝、皇子、子孙、将军和士兵和被当奴隶的差距，就不会形成人类的一个一个悲剧，就不会有那些啊大头症、狂妄，既不知道自己的优点，也不知道自己的缺点。按照老子说，应该是知道自己的优点比知道自己缺点重要啊。但是很多人是不要忘了，知道自己的优点和错误的知道自己优点是完全两个结果。有人放大自己的优点，忘掉自己的缺点，那是死亡之路啊。正确的看到自己的优点啊，而且也能面对自己的错误，那才是高人，那才是高人。七哥天天在学习，是吧？最近老做梦，一梦都梦见老子一类的，梦见孔子啊，还梦这个，我还有梦鬼谷子啊。最近老是学习，没上过学，你说这不够用的是吧？你说这面对了这么多的挑战，是不是咋弄啊？你说后面还有这亲嘴儿，所以说大家就多见笑话吧。我没搞错的话，老子和孔子都属于中国人啊，就是原来我都搞不清老子和孔子是哪国人。按照七民贼和伪类给我的定义，是吧？海东兄弟老师在这儿说，七哥我四年级，你五年级。海东兄弟他是小学没毕业，我是基本初中差几个月，俺俩差距很大啊，差距很大。但在后边社会大学上，我跟他差距也很大。在中国的见闻比我多得多，他应该是十个博士，啊，伊顿大学应该是八个 A， 我只能零啊。但是啊，大家要看到，这就是人，你要看到自己的长处，正确的看到长处，而不是过大的看到这些长处，能面对自己的短处，啊，这是很重要，有自知之明啊，自知之明啊。但是挺好，大家都在学习啊，嗯。是吧？这个学习的过程很幸福，我特别感谢那些知情啊、达理、有良心、有良心。你当你知道有良心，你就会有良心，而且心中有大道，大道，大道就知天理、知公平。这样的人必然有大福报、大长寿命。一定是我们永远的珍惜的兄弟姐妹和战友。折腾当中确实见真情啊。